你现在收听的是上班可以听的马克信箱，我是玛丽。嗨，我是马克，欢迎你可以写信给我们，然后我们就会在这里把你的信件给念出来。不过呢，因为我们现在收到的信件实在是太多了，那我们也不会去做筛选跟挑啊，我们就是看我们今天拿到什么我们就来念。所以现在你寄信来可能会是在两年到两年半后有可能会念到。哦，最近有想要加一个新的规则。什么？你写信来如果是用打字的我们会斟酌，因为最近呢真的被几封打字的信件给惹毛了，那个废话之多。没错没错。那如果呢你有听到你喜欢的部分，欢迎把它截取下来分享给你所有有幽默感的朋友。没错没错，按赞订阅分享，每周都帮我们留言。是的是的。同时呢，就是除了 YouTube 的上班可以听这个频道之外呢，在 Podcast 上面也有马克信箱，所以呢如果你觉得YouTube 你没有加 Premium 没有办法什么关掉听的话，你也可以去听 Podcast 的，各个平台都可以。那 Podcast 你就可以你想怎么听就怎么听，而且这些东西你不用觉得说我听过了啦，我可以跟你打包票啦，我自己听了那么多次，我每一次听都像新的。除非拉屎的那一种，拉屎那个我听还是觉得是新的。哇，我是真的都不会记得欸。马克玛丽好，我是今年刚从南部来台北念大学的小大一，下礼拜是我人生中第一次大学期中考哦。虽然说哦书哦念不太完，但我心情复杂到我念不下了，我要花点时间写信跟你们诉说我的感觉。嘿，写信的时间是2020的11月初。马克玛丽还记不记得你们这段时间的马克信箱每周都会分享一则来自成瘾者的故事哦？对。然后这个礼拜呢，你们分享一个男同志成瘾的故事，我想可能是因为连续听了几周他们的故事对我冲击很大。当天晚上我就梦见我男友抽烟吸毒，瞬间在我面前像失速列车被咬的人一样，眼睛翻白流出血，很夸张。隔天醒来我马上打给我男友，反复叮嘱他不可以吸毒哦，你不可以，你不，你压力大撑不下去，你一定要告诉我。就隔一天上课到一半的时候，来自同高中的同学告诉我说，原本在学期初被认为是心肌梗塞死亡的高中老师，经过警方鉴识后竟然是判定为吸毒致死。OD 啊。虽然之后有被怀疑真实性，也有阴谋论出现，因为这个新闻出来的时候时机很敏感，正是市长因长荣大学马来西亚女学生被奸杀的案件被社会踏伐的时机，所以有人在说是不是想用这些老师的事件就是转移那个焦点。不过这个事情还是给我非常大的冲击，我没有被那位老师教过，但因为老师有担任行政职位，所以全校都知道他，他也常跟我们一起打球，所以大家都爱他，是我们跟学弟妹学姐的共同回忆啊。这么阳光的他被报道出因为要助兴吸毒致死，大家都 shock。 但因为我们跟老师没有太多实际的接触，不方便对他的个性评论太多，但我都在想会不会是他在外面把阳光都给大家了，就留了黑暗给自己，最终被吞噬了呢？欸，没有，他是为了助兴，欸，他不是因为情绪问题，欸，那一个健康的人，你哦吼哦吼就好了，你为什么要哦吼哦吼？我想要更嗨啊，我想要更快乐啊。那你可以用body change 助兴啊。你说找其他人哦？不，你换一些姿势啊，换一些场地啊，换一些干嘛的啊？你不换姿势跟场地而已，太无聊了吧？你也吃很重，你不可以哦。但让我难过的是，不只是老师的事，更难过的是下方的留言。下方的留言是哪个下方的留言啊？新闻下方吧。哦，因为我现在思绪有点混乱，以下我就分项叙述好了。第一点，其实我的家庭是很一般的小家庭，升学的路上一路以来压力很大，但还是顺遂，念的也是俗称的明星高中、明星大学，身边的同侪想法啊、生活环境都跟我差不多，说白一点，我就是活在同温层里。所以我听到你们那些成瘾者的故事，我也会难过、心酸，但我觉得那个其实离我真的好远。但得知老师的事件之后，让我有一种其实也很近。对啊，我的玻璃罩被打破了，这些故事真的就发生在我身边，只是我不知道而已。
老师跟本周马姓成瘾者的故事中主角一样都是男同志，这件事在学校算是一个公开的秘密，可能也是因为社会风气比较开放了，也或者是我们是女校，同学间有很多的情侣，所以大部分我们对同志并没有特别的感觉，对我跟我朋友来说都是很正常的。可是新闻下面就会写一些臭甲等于毒虫、这种恶毒的言论、我又觉得我的玻璃罩锵被打破了、现在不是都有各式各样的同志游行吗、同性婚姻也合法化了、那大家对于同性恋者的歧视怎么还是这么严重？你看那个公投居然会没过你就知道啦。马克信箱中的主角说，因为社会上习惯对同志族群用药者贴标签、所以他们才会持续待在自己的圈子中寻找被接纳的感觉。我不知道我的老师是不是也跟信中的主角有一样的感受呢？如果是的话，社会上的每个人是不是都该负一点责任？为什么我们会创造出这种充满歧视、恶毒言论的社会呢？我不会断言说什么啊，社会把老师害死。可是如果社会愿意接纳同性恋者，政府更积极处理毒品泛滥这些问题，那这样的社会案件是不是就会少一点呢？还有就是网络上说什么，哎呀，为人师表还做这种事情，真是很不应该耶、老师你不配当老师。可是明明身在其中的我们这些学生，第一时间的想法都是很惋惜。不管老师怎么走的，都不能改变我们对老师逝去的难过。他选择吸毒有他的原因，我不知道能不能说他做错了还是什么，他最终也是为他的选择付出了代价。但我只能说，在我们的眼中，他一直是个认真尽责、给大家阳光的好老师。他也从来没有把毒品带给他的影响带进校园里。我觉得为什么老师要受到这种“你不配当老师啦”这种道德谴责呢？不管私底下他是什么模样，都不能抹灭掉在职场上、在校园中的他。我念的是医疗相关科系，所以对于帮助成瘾者，让大家都健健康康的，好像有一种使命感。但我却不知道自己能做什么，没办法帮助别人，让我感到无力、焦虑、难受。我近期接受太多毒品相关资讯了，就连教授上课上到一半也突然变成了反毒大使，说虽然你们毕业后都有合成毒品的能力啦，可以靠这个赚大钱，但大家不要这样。哇 Breaking Bad。我觉得最近整个耳边脑中都是毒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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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两个字在绕，心好累。马克玛丽觉得18岁的我能做什么来帮助成瘾者呢？我刚刚想说、因为他现在小大一嘛。我刚刚想说我可以做毒品吗？不是，或是一般大众，我们要怎么帮助他们，或是那些对立跟歧视要怎么消除。如果现阶段的我什么都做不了，又要怎么降低我心中的无力，甚至是那个罪恶感呢？哇，这个啊，其实有点像是捡垃圾这一件事情。就是路边是不是有很多垃圾？然后就是有人会乱丢嘛。那你就会觉得会丢垃圾的人就是没有公德心。那只要把这些人呢都赶尽杀绝的话，我们是不是就会有一个没有垃圾的环境呢？那这是一个很理想化的想法，这也是就是很多支持死刑的人会想的想法。就是把那些犯错人全部都杀了，全部都干掉啊。这个世界上没有坏人的话，我们就会是一个安全的社会。但这种想法基本上啊，你就是太天真嘛。会有这种想法的人基本上就是还没有长大，你根本就还没有接触到这个世界上的现实是什么样子。所以当我们还很年轻的时候，我们会觉得出了问题那都是个人的问题，有人吸毒，有人丢垃圾，或是有人怎样怎样怎样，或是有人是同志，那是他个人的问题。然后可是当我们越来越成熟跟越来越长大的时候，你会发现诶没有诶，就是很多的社会现象其实是系统上面的问题。不是说这个人怎么样那个人怎样，有可能其实就是一连串的结构。对啊，就是教育的问题啊，他们的成长环境啊等等的啊，那你要去怪谁，你这个很困难啊。那现在我觉得我们听众应该可以就是理解到这边，就是对啊，就是系统问题。可是系统问题就很麻烦嘛，就是系统问题很难解嘛，我们一个人也会有那种无力感嘛。但是我们可以再继续往前进跟成长，就是如果我们再成熟一点的话，我们会发现所有的问题是我们自己修养的问题。也就是你看到人家丢垃圾，
我们当然会觉得不爽或是干嘛、嗯、但我们可以自己去把它捡起来、嗯、那很多人就会觉得说那这样解决不了啊，他就是丢一直丢一直丢，对，那、啊、我如果捡的来不及怎么办，对，或者是说那是别人丢为什么要我捡啊、嗯、我是衰哦、喔嗯、我难道就是我有一个正常的世界观，就是我觉得人不应该污名化，或是人应该就是好好的相亲相爱活着，这样的我却要忍受那一些什么叫人家什么臭夹啊，什么什么死玻璃啊、嗯、去死啊，我要跟这些人享有同样的一票、嗯、然后我们既然票票等值，我要跟这种人生活在同一个社群，为什么我这么衰啊、嗯、所以最后变成那是我们的修养问题，就是我们在做这些事情或是我在讲这些话，就是希望可以让更多人可以意识到去标签化，然后去污名化，然后好好的去面对每一个，不要说的是什么有可能一定是你身边的人啦什么之类的，反正可是他们就是一个人，然后存在这个世界上，然后我们可以用我们自己的爱去关怀他们、嗯、或者是至少不要去纵容那些人在乱骂或是干嘛的、嗯、那你可以看到这一个进程，或是从原本都觉得都是个人的问题，然后到发现是系统的问题，到发现哦，其实是我自己修养的问题，我们把它视为是一个过程的话，那你站在不同的过程，你就可以回头去看现在的那一些人，他们会那样乱骂、嗯、是因为他们还是一个很不成熟的心智、嗯、所以他们只觉得那是个人的问题、嗯、就算现在我们在马克信箱有时候会看到在首播或在直播的时候，旁边不是有很多人会有那个打字吗，会留言吗，你也可以看到就是遇到了某一些，譬如说他当了小三，或者是他被渣男骗、嗯、然后很多人马上就跳出来就会说你怎么这么蠢啊、嗯、你怎么这么笨啊，你怎么都会不知道啊、嗯、那这一种想法我们在前几集已经讲过了嘛，是你讲这些东西是因为、以一个事后论，一个结果论，或者一个旁观者来说，你可以讲这些然后让自己觉得比较高尚，比较聪明，或者是比较智多星这样子，但其实基本上你要知道你就是一个比较年轻的，因为你就是你看到一件事情你只会看到很浅很表面的东西，然后马上的把错误跟责怪归咎给个人那个身上，但这样想对于所有人就除了你自己之外基本上都没有什么帮助了。所以十八岁的我就是培养我的修养能力吗？所以十八岁的你就是如果看到了网络上某一些的污名化什么，你觉得你有能力去面对这些言论的话，你可以试图跟他们沟通，但是你也要知道这些人很疯狂的哦，对，可能他们没有道理可言，对，他们没有理智，他们没有办法、嗯，那当你试图就是去沟通，然后这也不算纠正，就是你把你自己认为是对的讯息传递出去以后，那他们的那些疯狗乱咬你就不要再去理会，因为发现这是无法沟通的事情、嗯、或是随着你持续的进化，你可能会发现一个更好可以承接他们情绪的方式、嗯、可以发现说哦，他们其实内在有他们自己的不平衡，然后当你去敲开或是找到方式去承接以后，也许对方也会突然觉得哦，好像不应该这样说，那如果你能做到这样的话，那就是超级超级成功的事情了，功德无量。嗯，穷学生趁月初还没吃土，随性附上100元。最后，我想对每次都会陪我听马克信箱，自己通勤的时候也会听马信 podcast， 但又一直不承认自己是我大清点教教徒的男友说，谢谢你一直陪着我，第一时间倾听我的烦恼。听到这封信应该是2年之后了，希望这个时候我们还是在一起。不知道这时候我们是跨国恋呢，还是像现在这样一南一北呢？但如果我们还在彼此身边的话，就再好也不过了。感谢马克玛丽。但我必须要说，那种直播聊天室旁边那些愤怒啊，真的是无所不在。它不是一个在你想象中很容易会有纷争或者是冲突很多，比如可能马克信箱或是有些有争议的可能 YouTuber 的东西旁边大家才会讨论成那样、啊、我连看我们这一家啊，我们这一家也有旁边也会有很多很愤怒的留言。你说花妈哦？花妈，因为他们会投射，就是对花妈就是这个样子，以前我家人是这样对我，他偷拿我的东西、哦、就是那个也会自己 对、啊、对，回应其实都是自己的投射啦。对，然后我说哇，如果你连看木棉花都能这么不开心那到底该怎么
么办呢？可是你也会觉得在那个频道阿良哦，对，阿良生气啊，就是你啊，眉毛很浓啊，什么事都不是。哎、欸，看阿良，我是真的很生气哎、欸。为什么？哎、欸，苏小姐超爱看阿良哎、欸。就是阿良这个人，我没有办法看乌龙派出所，因为我会很愤怒，说他是很不负责任吗？对，就是怎么会这么不负责任，这么蠢，然后把事情搞一团糟，然后会让我心情很不好哎、欸。是不是你会很怕自己把事情搞一团糟？对啊。可是，但是因为我刚刚说，就是那个可能很多很类似的人会相聚在一起看，所以当有人会不停的丢出这样愤怒，就是我妈也这样对我，还会偷拿我东西，我从公司带回家的饼干还听得出来他是一个社会人士哦，我从公司带回家什么什么礼盒，然后不经过我同意就把它全部吃掉，我就很生气，发现我有身份礼券帮我花掉，然后什么的，然后旁边也会有人说明白那种感觉，拍拍你辛苦你了，就是哦，那刚刚说到就是我们可以当那个拍拍辛苦你的那个角色，对，就是你看到一个他明明已经长大了，已经是出社会的人，可是他的心智却还是一个儿童，就他还是让那个怎么可以吃我的端午礼盒，对，就是那一些情绪去主导了他的行为，那如果我们是一个成熟大人的话，你要知道就是我们是比儿童还更成熟的，我们是可以好好的跟他们对话，跟安抚他们吗？对，或是面对他们的。这边呢，我有三封明信片。首先这一封，我来自于2019年7月28号大 D 所写的。你想增加信件量吗？奉上祝好。哇，可能那个时候我们在说缺信，就是想要大家寄信的时候。然后这封信呢，他隔了一年才寄出。接下来这个呢，则是听到马克先生就屌住无法自拔的，他一个人搬出去住的夏日午后。回到家每天都是听着你们声音直到入睡，每当听到爆笑片段都会重播五次，再把 timecode 标起来，以便日后方便回味。想要请玛丽用 Tim 的声音念出来。 Tim 忘了 Tim 是谁啊？我猜 Tim 是你说 Tim 吗？我猜是这个啦，我猜是这个。哦，你说很喜欢跟马克抬杠的那个人哦。对对对对，你可以叫我马克的 GF。G 你妈！我不是 good friend。G 不是不是，你以为我以为是你的 girlfriend？ 没有，对啊，没有啦，你很夸张，你想要哦？你 G by friend 啊 ，GF。你最近对我情绪波动越来越强，我觉得你喜欢跟我聊天。屁啦，我才不喜欢。然后就是最喜欢玛丽模仿声音，第一就是 Tim， 第二是。嗯哼、嗯、口口哦，小心哦，他会抓哦。我是觉得用这个去抓真的是有一点弱智啊，凭这样就想抓啊，真的是很会炒新闻啊。第三是国中女生，国中女生是什么？是白痴哦，是这种吗？不知道哎、欸。好了，想请问两位，如果平时讲话没有条理、没有逻辑，常常跳跃性思考的话，有什么好建议可以帮助改善呢？哦，本人想要改善啊。嗯。嗯，是即席要对谈的那一种吗？哦、oh. ，因为我不知道你要做的是你可以事先想好的，还是你会觉得我跟我朋友讲话好像常常会讲东讲西，但是其实我不想这样。Oh. 即席的话，我不知道怎么，好像只能慢欸，除了慢，我想不出其他方法。但是慢就是一个很好的方法啊。嗯，那不管是即席还是非即席，我最建议的方式都是写稿。就是你好好的想好你要讲什么，然后最好把它写下来。嗯，然后有了稿子之后，你就可以知道说，哦，这边你才可以看到你自己的脑子是怎么运作的，会知道说，哦，这边跳了，然后这边会让人家觉得没逻辑，你才可以去修改。那当你可以把你自己的想法可以表达出来，就是用看的方式看到之后，你就可以去调整这样子。所以就算是即席的，好像你觉得写稿没有帮助，但是没有，你常常去做把想法写出来这件事情，它就会帮助你在一般的对话当中也会是有帮助的。感谢你夏日午后。这边还有一封明信片是木子，是我分段徒步的第二次行程，从三峡走到三义，走到斗六。虽然徒步的时候走在公路旁边，这个噪音太大了，不适合听马信，可是我心系着马信跟点友们，徒步让我把心放得空空的，但路上遇到的人事物又让我觉得满满的幸福。感谢老天爷，谢谢这块土地，也要感谢波源去办这个三小梯。感谢木子。这封信他没有偷懒，他用手写的，写了这么多。我靠，他太惊人了，他把他的爱情故事完完巨细靡遗啊，
马克玛丽你们好，我是新登场的妙妙猫，想要分享哦，对不起，前男友的故事哦。我们是公司认识的同事，第一眼看到他以为他中年转职啊，因为他穿得老成，但殊不知啊，才大我一岁。嗯，我算是一个很慢熟的人，在公司也不会主动跟人聊天，但他算是容易聊天的个性，感觉有他在就不会冷场，也不会发脾气，常常笑笑的，就算是被同事骂也觉得诶，他的表现都很机灵，总之呢就是给人聪明的印象。跟他越来越有交集之后啊，开始会聊天斗嘴，在办公室里有时候同事就开玩笑说诶，你怎么都只对妙妙猫好，你很偏心，他也会很直接说啊，你又不是妙妙猫，所以同事觉得诶，这个好像会变成一对哦，我们就真的从同事变朋友，暧昧变情人。我们的第一次正式约会是去三芝的草泥马餐厅。那是草泥马餐厅真的有草泥马吗？应该吧。可是草泥马不是会吐口水吗？他生气的话。哦。那时他开着跟家人借的车载我出去玩，那是我第一次看到他开车的样子，觉得成熟又沉稳。我们交往的前几年，开车这一招真的有用啊！有，好扯哦！怎样？怎样？什么意思？但我想你那天推着我要去一个转角，差点把我推向那个转角的角角的时候，我就觉得你开车可能不会有那个成熟沉稳的样子。交往前几年几乎都是机车代步，偶尔跑比较远的地方就会坐大众交通运输工具。刚开始的时候，我不习惯另外一半没有车，可能是因为上一段养成的习惯。有一次我主动开我爸的车载他去阳明山玩探索秘境，可是不知道为什么我就觉得有点小不开心，感觉好像也是因为车子的问题。怎样？觉得如果我们没有车那些地方就去不了了。去不了去不了怎样啊？我知道我知道不应该男生就要有车要会开车，我也不允许自己有这样的公主病想法，所以久了我也慢慢适应，会一起坐大众交通工具去我们想去的地方。我们还去过马祖追蓝眼泪，在晚上的海边，他用单眼相机拉长曝光，用手电筒画出爱心，拍下照片。嗯，白天海边散步吹风，他自拍我们在海边的背影。嗯，以前都是自己旅行，跟他在一起后是两个人旅行，这句话不是废话吗？我喜欢跟他一起探索没去过的地方，冲绳自驾啊，韩国滑雪啊，我们很有运动细胞，所以会一起什么泛舟啊、溯溪啊、玩潜水啊、考证照。我原本是跟家人住在一起的，可是交往第四年的时候，有一天我感觉到了，怎样？感应来了，同居，对，要住一起。他那之前已经有在外面租小套房，我一提出这个建议，我可以感受到他有种喜悦。我们觉得我们对未来有新鲜跟期待，所以记得好像在清明连假左右，我们找到了理想的房间，一起打扫环境，添购家具，下班一起组装柜子，慢慢的格局就成型了。下班还一起买食材啊，煮晚餐啊，觉得非常的棒。有的时候他加班很晚，我就会做好晚餐放电锅等他下班来吃。我常常觉得他是个有耐心的人，如果今天有一堆难解开的线缠在一起，他就是可以在那边跟线缠斗一番的人，我可能就是放弃直接丢垃圾桶。这也让我反省我自己好像就是一个很容易放弃的人，朋友都说我大拉拉不注意细节，可能是不是因为我就是很讨厌思考很复杂的问题呢？ S 很会算成本，像是开车加油啊，他也会拿本子记录公里数跟平均一公升油价等等的。这在我眼里可能会觉得有的人会觉得说啊，你怎么那么斤斤计较，可是我觉得那是一种认真生活的态度。我们不太买奢侈品，但对于能提升生活品的东西会比较愿意花钱，对于在乎的人也很愿意花钱。我们的生活费大部分都是一人一半，如果他先买单我就会给他另外一半的钱。同居期间呢，他跟朋友买了一台二手车，他很兴奋跟我分享说诶，我去试驾过了哦，车子状况真的很好。但真的确定自己要买下那台车的晚上，他失眠了，因为太兴奋了。我记得我快生日的时候，吴玛丽现在可以感同身受这种感觉，但他那个兴奋跟我兴奋可能不太一样。他是兴奋要带女友出去玩。他曾经说过，每个男人一生中都想拥有一辆跑车。哇，这就是互相加强的刻板印象。因为我不懂车，就觉得啊，你跑车两个人坐载不了家人很可惜。但是我还是很开心他跟我分享这些事情。我知道他很想把敞篷打开那瞬间，享受下趴的感觉。我都不会笑他虚荣心啦，因为其实在台湾空气很不好又很热的时候，你开敞篷一点都不舒服，很灾难。那就跟骑车差不多啊。他以前动不动就会传黄色笑话或梗图给我看，有的时候觉得很好笑，有些真的太低级了。不过因为他常常这样子，导致现在如果看到生活上某些黄色笑话，
我就会联想到他，哇，觉得嗯，这就是他的 style。 那后来到底为什么分手啊？听起来这个很优质啊。对啊，我是一个很喜欢听故事的人，也喜欢听历史故事，所以他如果讲出一些我没听过的故事，我就觉得很厉害。然后呢，然后呢，然后呢，草船借箭借到了，然后呢，草船借箭应该大家都知道吧，很多箭，然后呢，有反射回去吗？之后啊，在下一场战役的时候反射回去啊。哦，还好，有时候被我问到了，他就开始上网查，念给我听。他也跟我一样喜欢动物，在我们交往之前，有听说他会去爬聚。爬聚是什么？爬虫昆虫的聚会。哇，你会去爬聚吗？我不敢。他自己会养蜥蜴，在那边大家会带自己的宠物出来啊，地上爬那些都可以参加。而且他是一个会对蜥蜴说话的人，像哄小孩一样那种语气，有时候在旁边我都觉得看得很好笑，都会偷录下来。同居的两年期间，我们有个创举，就是带双方的家人，我们双方家人都没有见过面哦。第一次见面就是参加旅行团去日本旅游。哇！因为我很怕双方见面，你要坐在那边吃饭很尴尬，我就觉得那旅行团不就是刚好哥哥从来没有出去出国过啊，我们看世界啊，在外面啊应该很舒服，大家一起出去，反而是在大自然的环境走走笑笑。真的那一次的感觉就是非常的好。OK， 我打从心里感激这一切。好，马克，你问到了我们怎么分开的呢？对啊，就是生活的改变是有一些暗号的。是什么？可是我都没有发觉。什么暗号？什么暗号？他换了工作单位，压力越来越大。回家后是他的舒压时间，他选择跟朋友玩手游或看电视。但我作息规律，熬夜的话隔天就会很呆滞，所以他有时候回家我就是要睡觉了。有时候互相抱一下也不会讲太久的话就去睡觉。到后期有时候我早上起床看到，诶，你怎么睡在客厅沙发啊？他一方面怕吵到我，因为他说他很累会打呼，或是哦我真的太累我就直接睡着了。他会喝酒，到后期开始会有喝到烂醉的情况。我有生气过，因为我们隔天要一起出去啊，那你这样子烂醉还在宿醉，精神又不好，你为什么不照顾自己？也有可能是因为压力的关系，他上班也会常迟到。对于这件事情，我觉得好，你负责就好，负责 OK 就行，我就不多说。通常都是我先起床，我刷完牙就会摇醒他，有时候用轻轻攻势啊，有时候帮他按摩眼周啊，反正碰到皮肤他就会醒过来。有时候也会直接把棉被掀开让他冷醒这招。反正我整装好，时间到我就出门了。但有时候我不知道他是不是就是睡回笼觉，甚至就请假没去上班。哦哦，所以他的生活整个失序嘞，感觉是工作压力真的很大。有一次睡前他稍微提及了结婚的话题。当时我想到那要宴客吗？有排斥感。可是对于他是独子或他的家人，可能他会有不同的想法。虽然他从来没有正面对我说，或者其实我们真的都没有很了解自己想要什么，所以这样的话题我们就再也聊不下去了。我们的最后一次旅行回家路上，他聊到朋友的感情结束，让他想到跟我之间的关系。可是当时的我其实并没有理解到啊，朋友的事情我们的关系不一样啊。你要说什么？回到家后我们还是提及一样的话题。我就开始觉得有点不对劲了。怎样怎样怎样？他就说我状况不好，生活很多压力，我常常觉得我的心跳跳得好快，我晚上睡不好，我也看了心理医师去拿药吃，我就觉得很意外，就是我不知道，你都没有告诉我，对，你为什么藏了很多事情都不说？那天我们说了很多，从下午天还是亮的讲到天黑，我们谁都没有起身去把灯打开，就在那边边说边哭。哇，这个好像偶像剧哦。最后说分开吧这句话是我说出口的。我们拥抱对方，他哭得非常的惨，这好像也是我印象中第一次看到他哭。晚上我们一起吃了火锅，睡前他说诶，要不要回顾一下以前的照片？我拒绝了。 我还以为是不是要不要来一发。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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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隔天下班后就开始收拾东西。哦，所以是你离开他的啊？真的诶，他加班回来看到我已经清空的衣柜，他说衣服都不见了，那个表情他很难过，我心里也很复杂。之后的时间我还是规律的生活，我下班继续去游泳运动，放假我会去打鼓，好像什么事情都没发生，但当然心中有种闷闷的感觉。当中我们偶尔会传讯息，有一次他好像状态真的很不好，就问说能陪我吗？我就邀请他跟我还有家人一起逛逛。在我心里他是一个很亲密的人，我还是希望他好好的，可是我们已经不再是那样的关系了。好难过。这真是一个很真实的相爱相处然后分开的故事。好难过。
公司里本来就很八卦，我跟他在交往前就是他们中午茶余饭后的话题，但我不喜欢被注意，所以尽量保持低调。但有天不知道怎么了，我们消息好像被传开，一些根本不相关的同事开始讯息我，打探状况怎么呀，要不要出来吃个饭啊。突然之间我就觉得我的防护网好像不见了，我明明那些不想跟外人提及的事情，怎么好像突然被摊开，被大家议论纷纷呢？我就约了前男友见面，想知道原因。他告诉我说，这段我们没有联络的时间里，我卷入了另外一段别人的三角关系事件里面。另外一对是我们的好友情侣，男的劈腿，然后我前男友是他们三个什么中间关系人，劈腿小三都公司，反正就是很复杂。我就觉得怎么会这么撒狗血的事情在我生活里呀？然后就是这些东西，你被误会抢人小三，也好像一副我劈腿，我跟小三有关系等等之类的，我就觉得很荒谬，到底在干嘛？所以那段时间让我心里太不平静了，我体重瞬间就掉了6公斤。但是你看人有多么的怎样奇妙，在这么不平静的日子里，他做什么决定呢？他说要复合。你说女生要跟他复合？对，我看到自己的恐惧，我害怕失去。他说他也不平静，他说我去上了朋友介绍的觉醒课。我靠，我也很有兴趣啊，探索自己的内心心灵方面应该的，所以我也参加另一梯次的课啊。课的部分我之后可以再分享啊，这个课很贵。我靠，满满4天的课。那前男友因为有经验了，还帮我订房。他说齁，课程内容不能直接告诉你，你要自己去体验，所以只给我几个注意事项。那我 check in 住宿的时候，我才发现哦，我男友已经帮我付款了，难怪他一直不告诉我房费是什么。之后我们开始会吃个饭啊，聊聊近况啊。我知道他并没有跟他爸妈说我们分手的事情，所以过年的时候我说，那我去你家跟你父母拜年吃饭吧，他也同意了。他是一个孝顺的人，但我心里都会想说，这是我最后的底线。如果我前男友跟他爸妈说我们真的分手了，那表示我们就真的结束了。这不是把决定权丢在别人那边吗？几次吃饭结束之后，我们都会拥抱对方。我知道这是我们在课程中学到的，要自然的跟家人朋友拥抱，我们要学会自然的表达我们的爱。OK。但我心里知道啊，我就想跟他狗狗顶啊，所以我跟他拥抱，我心里就是会觉得不一样嘛。我知道马克，你是想说醒醒吧？我没有想说醒醒吧，我已经很期待要分享我等一下想分享的事情了。有一次我们拥抱之后，他轻轻的一根手指头一根手指头的把我拨开，直到完全放手。他说他想改变，如果我们两个人都不了解自己的状况，也不能给对方什么，我人生也30好几了，不想再浪费时间。我们已经尝试沟通，也确实没办法走下去了，但是我还是想继续往前走。这个我是男生的他。还有就是我的爸妈已经知道我们分手了。所以底线被打破了。没错，回想这段话我就想，的确他已经发现我不是那个可以跟他走下去的人吧。听说天使派了一个人到你身边，那个人会教你生命中的一课，让他的离开代表他的任务结束了。这段日子我看到自己阴暗的一面，那么害怕失去他，让我的心不自由。我很努力想要转身走向阳光，我想要陪伴自己，我对这个世界还有很多的好奇，感谢我自己还愿意带着自己走出家门去认识新朋友。哇，接下来这句话真恶。前男友跟我说，带着我的爱继续往前走吧，未来不知道怎么样，但我们都要先好好爱自己。我知道我们都是很好的人，期待未来我们更好。附上100元。马克，你要跟我说什么？那是看剧看很多的两个人哎，会讲出这种话，带着我的爱前进吧。Oh my god！ 我不知道你昨天有没有看到我的 Facebook 上面也是有人分手了，然后我回复他的私讯，就是他现在的情绪可能很多很满，然后很迷惘，很不知道该怎么办，然后我只跟他说，请尽力的做好这4件事情就好，定时吃饭，早点睡觉，暴汗运动，管好钱包，我现在要讲的就是管好钱包这件事情。当你很迷惘，当你的心智很不定，当你又很希望就是要往前进的时候，很容易被这些人骗走钱。这些人包括了算命仙，卖魔法蜡烛的人，还有一些很奇怪要拉人入会式的心灵成长课程。
就是刚刚来信这位所说的，就是可是他会教我探索自己。对啊，探索自己需要花大钱吗？你需要花个五万、十万吗？或是两三万吗？不需要吧。你去书店买个三四百块的书，你也可以做到这件事情啊。其实你就每周听马克信箱就好了。对啊，就加入我们的会员，只要一杯饮料的钱。因为这一些人真的就是在趁人脆弱的时候想要大捞一笔的生意人，所以你在那个群体当中，你会看到的也是很多跟你一样迷茫迷惘，然后跟你一样一起被骗钱，然后还不觉得被骗钱，还觉得自己有得到什么东西的人啦。如果真的你想要认识一些优质的人，你可能要去参加一些优质的课程，比如说生意以后会办线下课程嘛，我相信生意的课程大家会报名的线下课应该也都是很想要让自己进步的，然后我们的课也不会给你几万块，那个太扯太夸张，或者是大人学啊，就是有一些像那种职场进修的，就你如果参加这样的课程，你可以看到你旁边那种都是炯炯有神，想要那我去庙里贴一点香油钱，有红线，那个没有很贵，那个可以吗？那个还要把不会要行不会才能带线回家、啊，就是那一种对你的人生成长是没有什么帮助的啊！如果你觉得做这件事情、啊、我真的走投无路了，我不知道怎么办。就基本上在那边我看到就是真的是很绝望，或者很走投无路，或者是那本来就是你的信仰，然后做这件事情是你的仪式感。你做这件事情可以让你心安，那当然是没有关系啊，而且那点小钱是没差，但就是一些小心那种要骗你钱的人，会告诉你说我是为你好，你要成长，你要进步，这是一个超级大的市场跟商机耶。就是我光光把马克信箱，就是有时候讲的这些语音档，或者是马克说书看的那些书的档，然后去做成教材的话，就是我也可以快快乐乐这样子捞一个人五万十万这样捞、就是他们在教也都只是这些东西而已、这个世界的道理没有什么就是我一定要花这么大的钱才能得到的、你能得到是什么呢？就大概就像是你被诈骗的教训而已，就这样。希望你有听到了。嗨，马克玛丽，我是乌拉拉。上周我很幸运拿到广播金钟的票，我跟一大堆的点友参加了金钟，然后呢，我也很幸运的加入了健忘村，有一种美梦成真的感觉，整个宇宙都在我的身体流动。然后当天早上，我也第一次体验了拔智齿，我以为只要十分钟，就用了半小时以上。后来因为不能吃东西，所以我在麦当劳我就疯狂的吃冰。然后呢，入场以后我就疯狂的摇板子，让美若天仙的教母可以蓦然回首。哦，那一年是你主持的。经过了帅气的利尔王、可爱的大千、孙盛希、戴爱玲这些精彩的表演之后，伴随着马克温柔的嗓音，还有玛丽美丽的身影，完美的金钟就这样结束了。然后我们有到舞台顺利的拍了照，走在附近的街道跟大家快乐的聊天，我心里不停的想，这太幸福了吧，感觉就像做梦一样，我从来没有那么多的朋友，幸福感充满了我的全身，但幸福的同时也很怕，我害怕哪天会失去这种幸福。哎呀，太夸张了，你活在当下幸福感，把所有的东西都让幸福塞满就好。我害怕大家会一个一个离开我、这个、会啊人生的朋友不就是这样子？我是个即使被误会也不会反驳的人，所以常常望着身旁的人离去。希望不管是健忘村的大家还是点友们都能永远健康快乐。我会好好守护着这份缘分。如果有任何需要帮忙的，你们不要吝啬，随时呼唤我好吗？好好好好好。也谢谢清点，因为有你们，这些本来不会有交集的我们才会被串起来。小插曲，话说齁，最后我们还是有去吃宵夜啊，又是麦当劳，我又吃了冰，结果回家因为吃太多冰肚子痛啊，因为笑太开心嘴巴也痛，隔天肿了一倍，但我还是很开心啦。马克玛丽你们好，我是可丽露，早上闹钟一响，睁开眼睛我就会打开 YouTube 放马克信箱醒脑算哦，然后啊我就会带手机进浴室洗脸刷牙化妆，再带出来准备换衣服整理包包，出门后换成 Spotify 戴耳机通勤继续听，我在公车上偷看别人手机，我看到有好多点友哦。然后到公司之后，我再换成 YouTube 听比较新的，一边工作，下班通勤再继续听马克信箱，回到家再换成 YouTube 看你们的影片，一直到我睡着。赞哦！我想要讲我大学时候的故事。某天下午下课后，我跟朋友一起走去学校外的美食街吃饭，走在通往外面世界的大道的时候，突然一个女生朋友大喊说：“哎、欸，
再怎么有小味啊，大家立马露出气毒犬的样子狂吻。然后男性同胞纷纷瞪大眼睛说，真的这条大道怎样啊，怎么有小味啊。大家热烈的讨论，该不会谁在这条路上打手枪，大白天呢打野炮吗？大白天你的小可以让大家闻到你的小很浓。好歹也有过性经验的我，一句话都插不上，才发现我根本没闻过小味啊，太羞愧了。当天晚上现在就请男友现在是我前男友说，拜托拜托拜托，给我闻，射在我的手上。我靠，我捧在手心里闻，结论是没味道啊。所以我想问马克，马克你的小有味道吗？没有啊。你有像我一样捧在手心里闻吗？小时候当然一定会有啊。一开始那个很特别，你玩自己的身体可以玩出东西来，你要仔细观察啊，细细品味啊。你说所有的青春期男孩都这样吗？因为你，我发现你是一个好奇心比别人旺盛，是不是？好吧，那我不知道是不是所有人都会这样。顺带一提，后来我在网络报道上看到一篇文章，专门在讲那条小味大道，告诉大家好像是一种花香味哦，叫做石楠花。附上20元斗内救救穷 DJ， 你要不要种一盆石楠花？为什么要？试试看啊。我种大麻吧，我哈们岩上。我是来自德国汉诺威的小威，你们有没有听说过 Instagram photo 现象？就是 Instagram 上面的照片永远都是幸福美好的一面，但背后的辛酸血泪却不会被PO出来。最近呢，我在做的一本说书，在 Press Play 的周英好书上面就在做这一本，就是社群假象。然后 Press Play 以前这个周英好书是要加入会员才行的，但他们现在好像改版了，就你只要去注册，或者你只要下载他们的 App， 注册完之后你就可以免费听了。就是头一个月的，就是本月新书都是免费，那如果你要回到过去听以前的，好像才需要付费。所以我如果一直听新书，可以一直免费听到很多的新书。对对对对对对对啊！我觉得这个也蛮不错的。他说啊，对我来说，留学生活就是标准的 Instagram photo。他说，对我来说，留学生活就是标准的 Instagram photo 现象。还没出国前的我，都会觉得留学国外很酷啊，可以结交很多外国朋友啊，可以认识外国文化啊，之后毕业在国外工作，可以赚钱赚饱饱啊。可是啊，当我这边念了2年多的学程以后，我才发现，因为语言的隔阂、文化背景的不同，很难在学校结交朋友。或者是因为全德文上课，要比别人多花好几个小时去看教材，或是因为拿爸妈的钱出国，所以产生的内疚感，还有想家会大哭，或是怕找不到实习工作而产生自己是卤蛇的想法。这些悲伤的一面是那一些 blogger、Instagram、Facebook 没有告诉我们的。再加上现在因为 Corona 的关系，所有的娱乐活动、私人聚会在德国都是被禁止的，缺少与人群互动，然后冬天的德国又天天阴阴的，再加上刚刚说的心理压力，让我眼泪都不自觉的 Prada Prada 的掉，眼泪掉完了就要收拾心情继续努力，毕竟这是自己选的。在这边我要感谢 Sandy， 是他推坑我听马克信箱的，也是他在我崩溃自怨自艾的时候给我鼓励。我想要对 Sandy 说，谢谢你，能认识你真的是我的福气。最后我希望马克可以给我，给 Sandy，给所有在海外努力的人们说一声 You're awesome， You're awesome。 附上上次从台湾带回德国的 Gozako， 祝马克玛丽 Happy New Year。 真的啊，我觉得要出国去念书这件事情真的是很辛苦的。我现在看着我眼前的三封信哦，就是同一个信封拿出来的，有一个第一组，第三组，第四组，没有第二组，但我已经有点直觉，这好像是一组棘手的信件哦。什么意思？觉得有点，他是要玩游戏的是不是？ I don't know。 我现在先拆开第一组。马克玛丽好，我是来自于桃园的 P 奖。大学的时候，我是一个可以把碗放在水槽2个月不洗的垃圾鬼，然后长霉，但我洗干净，继续用。直到有一次，我床单半年以上没洗，从小没过敏过的我，竟然长了湿疹。从此之后，再也不敢放任自己当不做家事的懒人。幸运的是，那一阵子我突然想起，以前大学学长好像在 IG 哀悼过青春点点哦。我就开始会在做家事的时候听马克信箱，赞啦，缓解我脑袋空空的焦虑感。2020可能是我真正开始长大的一年，毕业后进入职场，经济独立，搬出家里，
住在跟一群陌生女子的家庭式套房。很多人觉得你一个人住得好好的，为什么要去跟别人挤在一起呢？但因为我自己已经一个人住好几年了，我觉得回家没人陪是很寂寞的事情。搬过去之后，室友都是姐姐，又会做好吃的，常常被疗愈到，但还是觉得心里很不安稳，可能是因为没有找到跟工作和平共处的方法吧。我是一个服务青少年的社工，常觉得唉，被我带到的个案好惨哦，因为我做得很烂。我没有想当拯救者的角色，我只是想做一个他们身边稳定成熟的成年人，可以陪他们讨论，给他建议。可是可能我的历练真的太少了，我的逻辑也不好，说真的很难在当下就想到全面可以让他们理解的事情，所以现在往往都是青少年出事了，我才在后面跟着补救。不过社工界真的太缺人了，目前我都没有收到被资遣的通知，我会继续努力的。在这边祝福阿蒋5月29生日快乐，还有 Sone 吗6月15生日快乐。接下来第四，这封信太难了，怎样超出我的。第三组为什么这么难？我这要怎么解释呢？哇，他画了一个树状图哦，然后那个树状图的右边是在讲解他的树状图吗？来自于桃园的 TYC， 他有很多的疑问或者想要找人讨论，可是他很怕被当成笨蛋，然后自己又回答说是因为不接受自己是笨蛋这件事情吗？他说我觉得心中好像没有一把尺，有时候会很害怕说出答案，总是免不了和别人比较，可是理智上我也知道不应该这样，可是我又停不下来啊，然后常常又会觉得自己这些隐隐的烦躁是不是因为不愿意接受现况，没有自知之明呢？有时候会觉得有两个声音彼此的矛盾跟排斥，自以为脱离出来看自己，但事实上我还是困在里面。上次呢，你们跟维里安那一集有提到要意识到自己的邪念，但是不要责备他，就是说啊，原来我是这样想的，就让他流掉。最近开始意识到这些念头，并且试着了解他可能的来源，然后放走他，可是责备很难停下来。朋友说我成为马克星象的听众之后，对性的态度变比较开放，即便我什么也没有做啊，但听了点友们的故事，确实觉得他开始变得像吃饭上厕所一样，那就是生理需求嘛。明年我要买小玩具给自己当生日礼物。其实我常常被朋友说很奇怪，说的话或是思考的内容，但也很可能是为了要硬讲一些笑话或是要引人注意，才会是显得不自然。我很普通，有时候我会避开不去思考，先道歉或是表现的接受或是沉默，其实内心完全不接受别人对我的评论或是回馈。虽然有时候只是为了思考周全一点，那算了，这一点可以不要念，因为我叙述的太混乱了，让我再想想 what happened。 谢谢你们读我的信，那没有有趣的故事拱眉拿塞，祝5月7号的朋友 P 跟6月15号的朋友 S 生日快乐。 Omedetto Danjobi Omedetto。他们这群朋友呢，第三位朋友来了。这个第三位呢，他真的是一个日本妹子，日本人，瓦塔纳贝桑，渡边小姐。我是透过朋友的介绍认识你们的，我在这边学到很多色色的中文，赞哦！我觉得我的中文升级很多，真的是感谢你们呢。可能写信写得太突然了，不知道要写什么，所以我今天分享外国人在台湾生活的阿鲁阿鲁。阿鲁阿鲁就是常发生的事情哦。一，我要在各种情况代表日本人呢。哦，对。如果我个人不喜欢吃某些菜，就会问说啊，日本人都不喜欢吃这个哦。啊，日本你们都吃寿司哦。真的哎，真的，来到台湾的外国人，你就是变成那一个国家的代表。甘比亚都不吃这个哦。黑龙。啊，我心里想说，这是个人喜好问题呀。还有就是定位预约的时候，我不会用我的本名，都会借一些林小姐、陈小姐，因为我只要用渡边预约，90%我会变杜小姐，杜德伟的杜。可是有时候跟沙龙这种要跟店员对话的店，就不太能用陈小姐、林小姐，被发现是外国人还要解释，而且每次被发现是外国人之后，都要被问一轮个人生涯。我可以理解服务业要找话题跟客人聊，但我现在没有勇气呢，我不敢跟他说我不想讲话。最近我开始想是不是要准备一段自我介绍的录音档呢，被问的时候我就放出来就好了。还有我观察到那些很有自信说你用过，我会讲我会讲，80%的人都不会讲，都讲 A 片的话呢。やめて什么什么
哇，这个我不知道什么摸摸摸摸器是什么啊？妈妈摸器，反正不知道为什么要讲 A 片的话给我听，哎，我不理解。还有再来就是，这是耳男吧？就是会觉得我真的好像很懂啊，什么 Scoy 啊、静静啊、OK 啊、欧拜、欧拜啊、素骨啊那些的。素骨是中文吧？素骨是汉字吗？素骨是中文啊，不是你刚刚念出来素骨。素骨两个字是中文啊，素骨的字我不会念啊。还有就是我上课的时候很需要面对我母国过去的历史哦，有一种尴尬难过的感觉，我也可以感受到同学有一点尴尬，但还好我很幸运，我学习两边一起来解释还有我们的想法，我收到的资讯并不是单方面的，虽然有时候会觉得为什么我要为那些过去我根本不认识的人道歉，或是我要被骂呢？有时候也很想骂政府，但现在觉得虽然我是一个没有对社会世界有影响力的人，但我要提醒自己呢，不要成为那个会伤害别人的人，不要让下辈子的人难过或为难。好，讲太多了，写到这边，希望马克玛丽他们一样要祝福他朋友 P 跟 Y 生日快乐，他们都是陪我度过大学到现在很重要的朋友，虽然他们难过低潮的时候我都只能在他们身边，不太会讲一些安慰鼓励的话呢，但不管未来他们发生什么问题，我都会在你们身边面对问题哟。希望你们不要觉得自己哪里不好，你们真的很棒，至少我都是因为有你们撑过了大学生活，我非常骄傲有你们这样的朋友，你们真的是太棒了，祝福你们身体健康，订阅人数越来越多哟！哇，一个外国人可以把中文信写得这么通顺，欸，他写的哦，他写的哦，写得这么通顺，很厉害耶！你的中文真的很好，中文真的是很好哎。救世主的时间来喽！感恩赞叹，谢谢救世主，让我们持续的进，有进步吗？好像没有进步了，让我们持续的进行。台北市大安区采石蛋意式冰淇淋，你去吃了？对啊。六月芒果季限量供应中哦，这么热的夏天，来吃一杯道地的意式冰淇淋消消暑吧。不管你是内用外送，报上我是点友都另有优惠。每周呢有最新口味，你可以上脸书或 IG 粉丝团查询，搜寻彩时代彩虹的彩，没有那三撇哟。卡铁老师赞不绝口，这是新人吗？智慧猎人工作室，哎呦，即将从7月1号起。在信义区举办大型丧尸期间限定活动，哎呦，欢迎马克信箱的大家来体验被丧尸追赶的魅力。游戏后告知，欸，我是点友，就可以获得一套隐藏小礼物哦。我们最近是不是也有要去玩丧尸啊？我们还没找到第4个队友啊。啊，怎么会这样？就这么边缘，这么可怜。一袋小羊肉，记得订购时报上我是点友就有团购优惠哦。脸书搜寻一袋小羊肉，记得一定要在脸书搜寻，喂狗会找不到哦，喂 Google 会找不到。祝7月出生的人类36号生日快乐 ，You are awesome。奥利猪不是猪签，奥利猪不是猪，这什么啦？金满堂暖心饮品专卖店来咯，马克马利们不要太意外，金满堂除了支援海外配送，在新加坡、澳门、马来西亚、澳洲、美国当地都可以买到。哈，请世界各地广大点友金满堂 IG 账号追起来 JIMMANTANG.OFFICIAL。 其实这些为什么觉得很像是我在录愚人节特辑吗？这怎么这么厉害啊？人类36号签签，欸，人类36号不是已经签过，签过又再签，签过再签。刚刚那个是祝7月出生的人类36号生日快乐，他们在彼此互相 carry 耶！哇，23000，我们是台北的上影号，我们只有线上支付哦，因为老板有带牙齿矫正器，所以我们没有珍珠哦，欢迎大家来喝喝上影号，高来的不？这边呢还有可以一次吃到3种烤肉料理的泸州干抚筋烧肉，欢迎大家，如果你喜欢吃的话，来来来来来，然后用餐告知我是点友就有会员优惠哦。山迪说：“跟上刘根红毽子操，我期待自己坚持下去，维持运动习惯。”那个真的太硬了。是哦，刘根红毽子操很可怕。我觉得刘根红所有运动都很惊人。奥秘选物，澳洲的澳，寻觅的觅，
加入官网新会员限领30元折价券，点友输入 Dear Marcy 再享95折优惠。所以澳洲精油、居家好物、美妆保养，快来简单实现环保天然的品味生活。上网搜寻 AUMEET 就可以看到官网喽。哇，是我太久没念救世主吗？怎么了？很多我觉得很陌生，怎么这样？哦，因为你之前的确是有好几周都是我自己念啊。Jason Shell Design Instagram 搜寻 Jason 点 H 底线 Design 最新造型香氛蜡烛，让你家里变更美。这个之前我没有开箱啊，就那个身体的嘛，对，你到底燃烧那个人了没？从他头开始烧。哎，我是不是还没有发那个啊短片啊？太忙了，太忙了。私讯各种点有关键字就会享优惠哦。Friday Swing Swing 是 Swing Dance。绝对正派经营，我们不自色的。Swing 也是互相交换的意思。Swag。No，Swag 跟 Swing 又不一样。Swing 比较……那 Swag 是 ？Swag 比较像拽的那种，然后它只是那个软体，它叫 Swag。哦、oh。但其实原本的 Swag 它没有要那个的意思。对。我们是门槛极低。是极低的社交舞，零舞蹈经验完全没关系。报名新手班，注明点友来跳舞就有优惠哦。尾巴签，嗯，陈雨希催眠聊心事，就给你签到两个字。爱朵儿 Adorer Design， 上个月确诊，好痛好穷，救救救救救救世主，美美美美香香的手工花艺，解决你的送礼烦恼。Pinkoi 搜寻爱朵儿。爱是草头，爱朵是耳朵的朵，儿是儿女的儿。输入 In Marcy We Trust 有75折哦，拜托了，拜托，我好穷。U socks 好袜，袜子要定期更换哦，你不要等到穿到破或松垮哦。啊，夏天哦，那个你比较闷热潮湿，会有细菌哦，买个几双吧，来换吧。虾皮搜寻 WOOSOX， 点有专属优惠码 WOOSMKMR。我们是 Atelier Mate 两个忠实点友组成的迷你工作室，只要传送手机里的宠物照片，就可以制作可爱宠物纪念吊饰，超可爱的啦！开卖至今热销千个，你可以在 Facebook、IG、Pinkoi 搜寻 A T E L I E R 空格 M A T E。报上我是点友，有专属买四送一的优惠哟。达菲斯香水美材啊，点友优惠满300，现折50，哇，这个折蛮多的。嗯，虾皮输入优惠码 Dear Marcy， 7月2号，记得新竹大圆柏集合，活动结束走路5分钟，达菲斯的新竹门市，消费不限金额，送小礼物哦。不限金额就送小礼物哎，限量100份。CJS 签到 ，Bopo Mofo 注音台签到，乐高解放心中的婴儿吧，解脱。LINE 贴图一坨小可怜，与家人朋友们尽情撒娇。另外 ，IG 也可以搜寻正来魔 Momo， 让可爱的小毛兔疗愈你哟。Bargain now， 6月17号广烧节当天，我们会贩售限量烧肉饭，一起心疼当年被男主持人遗忘的玛丽，进门大喊哇假小啦，获得肉多多版本。JUN JUN 美学报道，新店即将完成，谷歌脸书搜寻路过人间，会指引你一条光明的道路。路上小鸟啼，预约大喊我是点友啦，招待水果酒一瓶啊！我想到天上人间了啦，那个色的对不对？说不定路上人间会不会其实也是安安签到哦。喜爱收藏公仔玩具的点友们，脸书虾皮搜寻麦克斯玩具乐园 Max Toys， 感恩感恩。 RR 李米妮，哎，7月4号之前可以到台北捷运忠孝新生站靠2号出口找林宥嘉的灯板拍照，祝 Yoga 生日快乐。圣普诚挚邀请各位点友参与2022清点诞辰企划绿过的水，让我们展现爱心与关心，参与各项公益活动。活动的详情呢，可以去播源的 IG Arthur Wang 808。闲暇之余一起来做公益吧。这好像也是新的救世主啊，黄，拾获雏鸟季开跑，
食祸除鸟记。你觉得这是什么东西？食道的食，然后呢？获得的获，然后呢？除鸟就小鸟啊。对，你吃小鸟？怎么会？完全相反，是捡到了小鸟。哦，遇到落地除鸟，请先观察有没有外伤跟精神状况，就只想着吃。好可怕、啊！我竟然在想要吃小鸟这件事情。若没有经验呢，可以打1999，或是呢在 Facebook 上面搜寻台湾野生鸟类紧急救助平台，寻求志工帮忙，大家都很乐于协助的哟。你捡到它，第一时间不要喂它，不要喂它，就不要弄鸟啊，也不要私自饲养原生野生鸟类。雏鸟就算养大了放飞，他们会没有办法在野外存活，请让他们真正回大自然的家吧。焦头烂额旅日社畜玩具设计师 Chan 想当昆凌的狗， IG 搜寻 BOTCHAN111， 我爱你，我想当黑加加的猫。这你自己加的吧，你是我们救世主吗？你怎么不是想当黑加加的围棋啊，被他捏在手心里。可是围棋那个一盆有那么多个，要很久才会捏到我。竟然在想这种事情，当黑加加的棋盘好了。哦，还可以一直在我身上磨蹭，好恶哦！你开头了，你又在那边讲，你肩颈酸痛吗？手肘疼痛吗？任何骨头酸痛不是？欸、真的哎，你看好酸痛哦！你知道可以去哪吗？我知道啊、新北市康健哦，康泰，搞错了，泰山区的康泰哦，给你专业骨科免开刀、安全有效的治疗哟。电话是02-2297-5888。鱼儿娘娘 THYME Nails， 天气越来越热了，要补水啊！夏天的脚脚出来见客，如果你的后脚跟太丑怎么办呢？鱼儿来救你，报上蛙甲小啦，直接享有优惠。欸、现在怎么大家都用蛙甲小、啊？哎、欸，你们不要都用蛙甲小，你们这样会排除很多比较宝，只要他有一点羞耻心，他就不会讲这个嘞。对呀、啊、，IG 搜寻 THYME 底线 NAILS Line at。MVR9852D， 恭喜永文拿到了日本留学签证，谢谢桃园阿强、台北2730咖啡、台南六小孩民宿，还有 EGG Egg 888888888，耶！明天广烧节，我要北上吃广城，希望还有烧肉可以吃。最后是猫猫呼吁精简，我们赞助，原意是要听更多戏。想要信是不是？信来了。我想跟你们分享一个我打算带进棺材的秘密。热腾腾刚才发生完，我迫不及待要分享哦，就决定是你们了。事情是这样，2020年的时候呢，我跟前任，也是我唯一的一任，因为姓氏、价值观、信任破灭这些多方面的原因分手之后，两周后我就开始我的约炮之旅。我的前任是一个 T， 所以我在分手前都没有跟男生做过，那我也应该算是处女约炮吧。我胖，从小没自信，但有另外一个小声音告诉我，我胖也是胖得很正啊，肉也是有长到该长的地方啊，我的胸部有 G cup， 屁股也很翘，就算不是人人爱，我还是有属于我自己的市场啦。尽管呢有点恐惧男性，我还是打开了找炮神器 Tinder。 那他怎么不会想用什么，就可能是女同志常用的交友软体啊，他就是想要约一个异性感觉一下这样。对啊，嗯，他可能不是真的是纯女生同性恋吧。哦，一个长相顺眼、态度又很积极的男生住得很近，好，就是你，我的处女之夜就交给你了，因为我不想约处男啊。这什么收宝贝球的概念啊，就决定是你了。就决定是你了。我在约之前呢，还打听了一下对方的交手人数，他说6-7人，嗯，还算是 OK 的人数。我就告诉他说，欸，我没跟其他男生做过，哦，我希望你可以温柔一点或是多包容我一点。然后呢就约在同事家附近的小公园。为什么要讲同事家附近的小公园？这是一个 tips 啊，跟你说。因为啊，如果我哪天惹他不爽不开心，他如果在我家门口堵我怎么办啊，我就约在同事家外面的小公园。
那是我的约炮公园。哎、欸，我没有要在那边处理，没有在那边做，我就约在那边见面。我的心脏狂跳，超级紧张，我小鹿都要脑震荡了。毕竟我幻想了好久跟男人打炮的画面，可是一直没机会也没胆。没有想到我要解锁我的人生成就了，他骑了一台重机来载我。做重机的人生成就 get， 嘣嘣！我觉得他应该是很热爱神奇宝贝了。你说从他的文字当中 get out of there， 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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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拜拜！照片跟本人相去不远，多了几分的粗犷跟坏感。莫名其妙的，我就上了他的车。真的走进他的房间，我坐在椅子上，又期待又紧张又害怕又害羞。他说：你真的第一次跟男生做？沾沾自喜的说：哇，那你第一次要给我了。我就故作矜持的想要逃跑，他就拉住我，抱住我，亲了我，手开始不安分的游移。啊，有胡渣的下巴在亲亲的时候这么舒服，原来跟陌生人乱摸一通蛮刺激的。我们现在时间好像到了、欸啊！你要我停在这？我裤子都脱了。不是，因为有时候在路太长哦。你下礼拜又来骂我啦。我们时间好像到了哎、欸。不行啦，不行，不能停在这吧？停在这会引起公愤的吧？哎，乱摸之后发生什么事情呢？下礼拜我们再告诉大家。马克信箱祝福大家有个美好的一天，今天都会过得很平安。太扯了吧！欢迎大家多多留言给我们，分享给你所有的朋友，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哦。爱你。